20件维修工不会告诉你的修补神器，见过2件算我输。第20名，千万不要往门锁里面连食用油，时间久了锁就废了。专业的师傅都在用锁芯润滑剂，里面是天然石墨，和我们小时候的铅笔粉很像，直接喷在上面，门锁就会变得非常丝滑，不仅插拔利索，还能防止锁链生锈，还有各种柜门窗户都能用。第19名，电热水壶通用耦合器配件，有了它，家里废旧的电水壶不用扔了，几乎都是耦合器的故障，打开盖子，把旧的拆掉，换上新的耦合器线，怎么拔掉的就怎么插回去，底座上的和温控开关都可以换新的。第18名，床单坏了，不要再用手工缝了，只要把暗扣放到这个夹子上，找准位置，用力一夹就可以了。衣服、裤子、鞋子等各种材质都可以用，再也不用出门找裁缝店了，扣上也很牢固，满满一大盒，够用好久了。第17名，很多家庭还直接把洗衣机放地上，半年就被泡坏了，这是洗衣机必备的脚垫，消除噪音，减少震动，避免水泡，打扫也方便。第16名，这个小发明就有点厉害了，有了它，楼下的再也不找上来了。下面是一体毛毡的，外面是软硅胶的，把它往凳子腿上一套，静音效果很不错，很好的避免了挪椅子的噪音呢。第15名，家里的衣柜、橱柜想要加装隔板或是隔板不稳固，可以使用这种不锈钢隔板钉在柜子里打上几个，套上硅胶保护套，木板、金属板、玻璃都能用。第14名，家里的纱窗坏了，千万别用胶带粘，很不结实，试试这个纱窗贴，用多少就剪多少，撕开背胶直接贴在损坏处，结实牢固不会掉，大洞小洞都能补，有了它，蚊虫再也钻不进来了。第13名，给卫生间的开关装上这个免打孔安装的防水盒，冬天洗澡就不用担心水汽会进入插座，不同规格可选，防水、防尘、防潮，家里任何地方都能用它。第12名，而骑电动车呢，一定要装一个这样的防水手机支架，安装快捷，适合各种手机型号，多项任意调节，全身防水，还原裸机触感，横竖导航自由切换，走颠簸路段也不会晃动。11名，时间长了柜门容易坏，可以使用这种荷叶固定板，先把荷叶固定到修复板上，再拧紧4颗螺丝，把修复板固定到柜门上，这样修复比原来还要结实。如果侧板坏了，用同样的方法也可以修复。第10名，家里的吸顶灯坏了，先别着急换灯，我们可以把原来的灯芯都拆掉，在原来的灯座上加一个磁力灯芯，往上一放就可以吸住。使用快速接线端子，接线不需要缠胶布，亮度非常高，扣上盖子比原来的还要亮。第9名，给电动车的坐垫上装一个这样的保护套，就不怕被晒得开裂脱皮了，而且它是双层网面的，透气性很好，夏天也不用担心被太阳晒得烫屁屁了。第8名，这个小东西看起来不起眼，关键的时候却能保命，经常一不小心就会被家里的茶几桌子磕碰到，真是担心孩子也会被碰到，只需要撕开背胶直接贴上就可以，边角还是软硅胶的，即使撞上也不会疼，家里有孩子的更要多备一些。第7名，就是这个不起眼的小东西，看完你肯定需要安装空调排水管，肯定会留下一个洞，用这个就能牢牢堵住，它的可塑性很强，干了之后会变硬，墙上地上各种的洞窟窿都可以用它填住，还可以拿来密封下水管道，密封效果也很好，不管什么形状都能用。第6名，家里有这种推拉式柜门，总是关不上，容易弹开的，一定要看看这个东西，仔细的设计，安装简单，直接粘贴就可以，各种柜门抽屉都能使用，吸附力非常强，再也不用担心家里柜门关不上啊。第5名，这个小东西你绝对用得上，贴在橱柜门和门把手上防撞，还消音，贴在马桶后面上厕所不会吓一跳，贴在靠墙的家具上就不怕蹭黑墙面，家里很多地方都用得到，非常 nice。第4名，这个小东西你肯定用得到，拉链头坏了全靠它，可拆卸设计，安装简单，一卡一扣就能搞定，衣服包包都能用，关键比原装的还好用。第3名，这个东西叫免钉贴，新装修房子不舍得打孔的，可以将它贴在墙上，不仅可以挂一些装饰画，就连卫生间的置物架都可以不打孔上墙了。自带螺帽，不仅固定的牢靠，而且承重效果还好，赞。第2名，家里的锅坏了千万不要扔，用这款修补贴，金属铝材质，自带背胶，防水耐高温，各种材质都能粘，粘完比新锅还要结实。第1名，这2根长长的棒子不知道为我省了一套房，像这种洗手台经常堵，把它伸进去，然后旋转几下，里面的脏东西就会很容易的被带出来，一下就通畅了。各种下水道或者是厨房水池，它都能轻松的搞定。